首先我请咱的主计。主计我请问你哦，咱旧年的这个101年啊，前年101年的这个决算，哦，就是因为决算，就是因为什么代志不过？102年正在101年的结算为什么没有通过？是因为什么原因？因为什么原因呢？陈代表，这个101年决算哦，主要症结点在于这个其中有动资第二预备金的部分。那动资第二预备金的部分是有关于代表会内供建筑，因为当年度。这个有关于乡民代表会办公厅舍这个新建工程，当初是在99年以及100年都有编列，但是由于工程变更的需要，所以在100年度有提出追加预算811917元。那经删除的部分，就是来不及纳入101年的总预算案。所以，那就动支了，当年就动支了101年的第二预备金来支应这个里面的工程变更设计费539000元。哦，是因为安尼吗？是因为安尼不会。对。哦。因为这个有关于这个部分是前面是经过代表会删除的部分。你认定了哦？你认为你在主计你算是专业人员，你算是专业人员哦，才能当主计主任嘛，对不？你认定了吼，这个变更的工程啊，哦，会当用第二笔金交付掉嘛？以你的专长啊，就是讲你做主任的专长安尼啦，哦，这个变更工程啊，会当用第二预备金。可以动支第二预备金吗？符合吗？符合这个动第二预备金的也有。动支预备金是可以动支，但是要跟代表沟通啊。有没有被删除？就是因为当年度被删除。对。来不及列入这个第二年的这个预算，结果动用了第二年度101年的。第二预备金，我等下我会请主席殷准你因为你拢无讲到这个物件，就是我要爱知影这个物件因为你要提供这些东西来给我才有办法审你现在的114万2308元的钱然后呢，后壁就是讲爱过啥，你敢知？爱过101年的决算，你要提供1、2、3、4，提供4样东西给我，记起来那个变更设计签呈，你坐下。设计签呈。还有100年度动支第二预备金申请表。这个我有附在那个。过来，你点点，过来。100年，撤销动支第二预备金，申请表。撤销。过来。第7点，追加权预算签呈，这4样。
就是，因为咱过来定机会，过来就是要即个审查咱101年无过哦的决算哦，我请主计即马去传这4样物件好无？即马马上。马上哦啊，因为过来我就无要问伊，我要问咱乡长。好，我们现在主计请你去办公室准备这陈代表需要的这4项资料。来，迄个乡长，我请问你。你敢有听过迄个客轮定型化企业？你敢捌听过这个名称？客轮定型化企业。我捌听过。你捌听过？哦，啊，这内容是创啥？你有了解？我无了解，记袂遐济。无了解吼，记无遐济。安尼，若记无遐济，总是会使讲对即个绿岛的即个运输有啥物影响？我记无遐济。我叫你回答，你讲甲我讲，你记无遐济，一点仔都无印象。你既然有听到即个名称，是安怎会无印象的？你做甲一个地方省长，你毋该对咱即个乡镇有影响，或者是影响咱的乡民的利益，哦，来关心者，毋就才对。啊，你讲记无遐济，啊，我会使问你。有咧定机会吼，毋是像你常常所想的呢。问你常常讲你毋知啦，你安怎样？迄对你下一届要连任的选举是无好。人讲，啊乡长咱人拢讲伊毋知啊，啊这是咧做啥乡长？你著麻烦，这无加分，这减分，哦，这是一点。我先甲你讲，咱港口吼，佫有一点吼，我讲港口哈。咱港口有拨用即个土地，伫港边迄乌多摆咧使用的，敢有即个土地？有即个土地，啊，迄个土地即摆咧创啥？即马目前，咱的乡民一寡迄个乌多摆天地啊。乡民啊，我这是有听咧讲的，讲因为外口的风声，乡民咧讲。讲即个土地拨用吼，咱的田秘书伊家己有咧用，咧注意。应该无啦。应该无啦吼，你了解是无？无啦，因为无乌倒来天地啊。因为这是人甲我讲的，咱农民讲的，讲遐有拨即个土地，啊，但是敢若是咱的田秘书，啊，佫有代表咧使用，就是安尼。所以讲，我今仔日要问你，就是爱厘清这个事情。袂使黑白甲代表无黑，安尼啦。以我所知嘛是无代表咧使用，迄拢大家咱乡民拢掠咧去。我嘛加减嘛有入去，因为我常常坐船，我会去了解。我是要爱你回答一款代志，第3点，免税店对咱绿岛即马的即个回馈，听你讲回馈金是250万，我嘛捌去找财政署的处长，财政署的处长甲我解说，是讲即个250万我有提一个案，250万这个回馈金要纳入离岛乡的乡土，但是伊甲我解说是讲。要搁建起来，要搁种种，但是安尼的解说对民意代表来讲是袂当接受的啦。因为呢，港口、渔港这个农业处伊个课，本来每年都有预算的，对吧？哪里摕这个回馈金去咧做？你照你讲爱回馈绿岛的乡民才对，因为这个免税店来遮做，伊嘛是有趁钱啊。回馈咱绿岛的乡民是对的啊，咱毋对？是安怎来一角度？来，迄个乡长，你来讲。放啊
代表，迄个即马免税店吼是刚刚开始啦吼，我们也有去征询县政府啦。好。伊迄个那就刚刚开始吼。开始啦。好，你若讲拄啊开始吼，下半段才跟你讲，好无？你若拄啊开始吼，比如讲我今仔日，我来做生意，我来共做一间厝，我拄啊开始，那你的意思就是讲拄啊开始，安尼我唔免付出租，因为我开始无好啊，生意无好，我免付出租啊。对无？当开始咧。做生意，佫有要开始，佫无开始哦。因为伊。彩票挂了，开无迄天就开始啊。那是无唔对。没有什么试用期的啦。那是无唔对。县政府的收这个。我即摆咧问你，这250万，你会当去搞争取，会当争取偌济啊？这才是重点。我无咧管伊开始到无开始啊。什么叫做开始？做生意还有开始不开始的？还有试用期吗？要我你互人试用的吗？无你找一个来我试用啦，半年咯，好。你有法度通争取偌济？若讲伊的权利金250万，这点我唔知。我敢若知影讲伊的营业额8%，吼，县政府嘛有讲。以后这收起来的钱吼，伊会建设伫咧。所以讲，我认定你乡长今仔日就甲我印一句，印这讲250万，你唔知，就讲你就是无关心乡镇，你没有关心乡镇，因为我会讲这句话，我绝对有理由。这条250万，你去查资料，所以讲你茫定定出差去台东，因为公文你无咧签，了。我这有正式提案的咧，去县政府的。那你唔知影？我会当正式提案，才有白体吗？现在你也唔知，我有提案的，我有提案的。你要看提案的无？迄个主持人，我有提案无？提案都可以提啦。现在你也唔知？什么案？提案你要开会。你怎么会不知道呢？提案是在代表会，现在这个地方，对吧？安尼你搞讲你有关心乡镇，像我提案你都唔知。有啦，你有提案吼，你嘛是讲吼，迄个叫县政府讲吼，即个款的分的8%啦，权利金拢总爱互咱啦吼。但是县政府伊嘛有甲你讲，伊抽的，伊会。迄是我家己去吹。伊会建设伫咱地岛。迄是我家己去吹，建设的倒就一定爱摕迄花果金250万去吗？县政府都无预算吗？企业无都无预算吗？无啦，伊虽然。既然大家无预算迄个厝边来起起，即摆看伊个讲的迄讲到，即摆要搁加长，迄都是预算来。对啦，所以伊退的钱伊嘛有开伫咱地岛啦。在立岛做生意，你不要回馈立岛吗？在立岛赚钱，制造战乱。有啦，伊阁有正正10个迄个咱立岛的子弟啊，迄嘛拢爱钱啊。请伫遐咧维护。我甲你讲啦，请着倒的主题是天公地道的代志。对啦，嘛是爱开钱。你知影？因几个年呢？其他乡民拢有免吗？其他的乡民就不用吗？我现在提案要让乡土。都是要用在咱地道乡的方面啦，全部毋是几个，是即款代志。是无当争取啦，我知。有啦，咱会甲县政府讲啦，讲叫伊爱拨互咱啦。昨天我请问伊代表会新建大楼，是毋是你99年3月30发表的？是。敢是？是。对于刚开始1个月后开工开始算，个日算到1个月，4月30，如果1个月。啊，今仔日几年啊？请你回答。
对开工开始，到即马吼有4年啦。哦。4年啊，但是伊嘛起好真久啊。就是咱无想要搬入，所以到即马还袂搬入。兄弟，我若咧问你个问题吼，我绝对有去证实。呀，所以讲你唔通黑白甲我讲，嘛唔通甲我骗，嘛唔通讲白贼。你听无？要来搬入，建筑要是毋是1、2、3楼，甲涂骹条条？要来搬入，阮搬入涂骹来过条条，我毋搁搬出来，阮要搬去倒？你是要叫阮踮咧大路？对。杨科长。顶个月是毋是还搁咧办时间？有无？是。对吧？要安尼搬入？你甲我讲者。杨长讲，阮无爱搬入啦，是咧时间，还是阮无爱搬入？其中代表的内底一寡设施吼，搁改进了后，再搁争取经费吼，来，你这修改好势了对。即摆还搁咧争取经费，这经费拢总争取是114万，2308块。是。了无？是。要来使用，你甲我讲，会当使用？这目前是无法度。这目前无法度，爱等改善了才法度当。我当然哦。迁入。好，固定你小姐。谢谢。你来看迄涂骹底吼，是毋是差不多47平啊？迄个固定。是。涂骹底起起来47平，对无？是。准50平啦，1、2、3楼拄啊150平啦。你来看这个时间的工期结构吼，来中华民国的公共工程啊，应该是这个工程做出来。倍数50平以内啊，会当做4年，拢对家己讲。我毋知影咱的中官啦、咱的上级啦、县政府啦，种吼，即个所谓中华民国的即个机关吼，嘛咧创啥我毋知。即款工程会当放4年，你甲看，4年新的无使用，4年新的无使用啦，才搁争取一个1142308块的工程费用，我甲看看咧吼，遮拢总吼有10项啦，遮拢总有10项吼，敢若第10项，敢若第10项是新增的，其他的若毋是修理，都是换掉的，新的无使用换掉哦。新的无使用换掉，我回后我会敲电话去行政院公共工程委员会问看卖，这符合采购法跟中华民国的公共工程的规定相关规定。没有使用人一个工程我做好，无使用会当甲遐物件换掉，是什么理由？这里面有10项，只有1项是新增，铺地毯，新增的，其他的都是更换。为什么会更换？一个新做的工程还没有交给代表会，就要更换，这个工程会过？这个工程安尼会使吗？可以吗？对不对？恁家己去思考。敢对？我敢讲毋对？敢是第10项新增的尔，对不对？对不对啊？我咧甲你讲话啦。我咧看。你咧看，我咧甲你讲话啦。我咧看。恁退案呢？电话转你的囡仔呢？你阁毋知影几项？
十项是毋是一个新增的尔？你认为可以吗？你认定会使无？王科长，你先坐。科长，我阁请问你者，咱玉岛吼，是毋是做观光为主？以观光为主。是。环境吼，哎，遮小迄个乡长，麻烦你目睭看我，哦，你袂使黑白看别人，因为我像你咧讲的，你爱看我，安尼才有礼嘛，哦，哎，你要看，你辣死，你是辣死，哦，啊，这毋知我毋知是带一口管的，我是毋知咧，哦，换一寡灯咧，换一寡啥物，哦，这是应该是电力公司啦。啊，顶悬咧雷啊，顶悬咧把迄个电线的雷啊，迄啊，哦，这应该是顶悬的雷啊，迄啦，这毋是灯饰，哦，你看，等甲规时边规路边，这边仔这就是公路啊嘛，咱绿岛敢若一条公路咧，哦，啊等甲边，哦，啊，搁有迄个乡长，你毋知有咧算迄个手机啊，你有咧算迄落无吼？安尼我是毋知影啦，吼，应该加减也会看见，吼，分析的，在即个，迄个工程啥物人做我毋知，但是啊，我迄工转来搁甲看，吼，江边粪水无清，吼，但是有咱下方面补上，啊，你甲看这边来做观光，哦，这本来一个地方要发展观光，哦，哦，这清洁，哦，不要制造脏乱，清洁卫生就好。哦。我们会请清洁队加强。哦，这拢有啦。我这有啥袂讲啊？我袂使我家己去等啊，我嘛无遐济位啊通我等啊，对，我嘛无遐济迄物件。哦，啊因为迄个手机啊，人咧送人拢有嘛，港口遐一堆粪水。结果我迄工跟伊讲，哦，啊，这人播上网，这个可以查证，有没有可以查证？我嘛袂使有别个。哦。你小休一下，哦，你先坐。好，谢谢。我来问这个课长，课长，这个新建大楼验收了后，可以再把这个工程地板挖掉吗？可以吗？是代表那个？对对对。代表因为我们去查看有缺失，所以我们在保护期间里面要求厂商重新再来改善翻修。这个吼，还在保护期间里面。这参保护期间甲无保护期间有关系咧。公共工程吼验收完毕吼，就不得动工。你去查看卖，迄有相关的条例规定，毋是讲保护的，保护是有损坏，迄个申请，毋是你要乌掉就要乌掉，毋是你乌掉就乌掉，迄个经过审计性，对毋对？迄个经过审计性的，因为做好验收就是叫做这个工程完毕，你要再动工。
袂使胡不动工的，不能乱动工的呢。唔是讲保护期间就可以动工呢，迄就是叫做财产，对啊，迄就是叫做政府的财产，唔是你要动工就动工。哦，这签名个签几落去，这会使动工的，唔是，你唔是要动工就动工的。这个看起来就是你敢知？验收不止。来，我请问你，做好个验收会啊，是安怎你要甲乌掉？是免做要甲乌掉？就在之前，我们要办理那个移交给代表的时候，我们查验结果地板上就出现不应该出现的一个那个好啊，你验收安怎验收？不合格。阳光说安怎验收？当时我问讲你啦，因为你卖袂接啦。是。哦，就是讲安怎验收的？是安怎验收甲会报乌掉？当时验收的时阵吼，伊看是无损害、无污点。对，是安怎污点是毋是？这有偷工减料，或者是有即个品质不好，有照合约的相关规定来施工，是不是？你有没有厘清？再讲，我就甲你讲，这毋是干那像你在讲的，太乌掉就好咧。这看来就真侪所在，你验收完毕就是中华民国的财产，毋是你发乌就乌，是吧？毋是你发乌就乌，这看来就一两个代志，是吧？这个我们在。咱就免验收啊，做好就好啦。啊，咱就大家就通会使使用啊。哦，啊，若摆才叫即个保护期，才叫即个厂商过来做就好啊，嘛免验收啊，因为随时拢会使乌啊。哦，我是建议啦吼，即个咱即个林科长吼，而且有一寡相关的资料吼，采购法哦，虽然。唔免讲一定要爱去商务对啦，但是你接即课，哦，你接即个财政课哦，应该你爱小可教育。哦，哦，我讲这意见哦，我毋是要甲你吐槽，我毋是要甲你，因为这是属实。工程验收完毕，不得乱动，那个是国家的财产。是啊，你若唔相信，我讲一句话，你听我去查证。能不能随便乱动？验收完毕能不能随便乱动？好，我们再来查证，谢谢。好，因为啊，这吼，你这课长是做了真不得，我嘛无甲伊否认，我不能否认。啊，以后稍微去行事一下。啊，公共工程完毕哈。不能，任何人哦都不得乱弄，乱破坏国家的建设。你看，这样你在吗？你认为可以吗？有申请吗？啊，不好写哦。陈代表，你的那一张是啊，看不清楚了。我不管，那看不清楚哦，那个。叫媒体记者拉近一点，看较清楚。我讲会出来，我就做会到。你若要我安尼乌白虎吼，我真正我会去按铃申告，破坏国家公共建设。对啊，这个生理毋是会生理哦，你莫空空哦。对啊，你莫空空的。我10分钟开庭呢，我捌去按铃申告过呢，10分钟就开庭真紧，刚才赶倒来。我遮就有提供我，呐，我是惊你代志，所以讲哦，我是很提醒，呐，袂使公共建设袂使安尼，所以讲包括代表为大楼同款，新大楼同款，你袂使发乌就乌，公共工程是安怎？它会限年限呢？限制年限呢？无超过25年就是不能动，为什么？这是有原因嘛？它其实有
相关的规定，所以讲你无爱注重，是啊，啊乌白乌，对吧？哦，恁这家己思考，我只是甲恁讲，哦，恁有安尼过程，恁有安尼对。啊，我若要去按人身高，我无爱讲你过时落咧，啊，哦，你爱讲真侪澄清咧，哦，你家己知，我话不便讲，哦，哦，你看，你本地做好好个，你本地做好好个，这个是国家做的嘞，可以随便挖开就挖开哦，我别来。哦，这资料我伫遮互恁看，啊恁家己去找啊，哦，啊要找我替困难，啊，我要你看，来，搁点小小的这个是点仔过程，啊你做了真骨力，我无甲你否认，哦，我无甲你否认啦，啊但是你有一寡小细节你爱家己去注意，哦，因为你是靠顶，我有甲遮我若是用讲想着，我再替我对翻物件。是，你就麻烦，你就麻烦，对啊，哦，这是一点，哦，你来看，我讲的这较有影，你新建大楼，你来看，乡长我问乡长你要看规模，你都敢若第10条啦，第10条是这个议事厅地毯新增，其他的都是更换，做新的呢，你袂使甲更换呢。你去查证一下，你去查证一下。你嘛甲馆长安怎讲，我就唔知影。馆长会答应你这条钱，我是感觉快。哦，恁来小去注意一下。哦，搁刷落去吼。迄天吼，我有甲你讲吼，我们立岛乡的这个乡民啊吼，土地哦，叫人亲戚哦，叫人使用哦。我会问你啦，你有去处理？哦，你有去处理，但是咧，我希望你课长还搁甲关心者，哦，这个代志安怎？无人咧远啊，无代无志囥伊遐，啊，甲乌甲安尼，对无？哦，啊，人嘛有来乡公所找乡长，找你乡公所，哦，啊恁，因为就是伊甲我乡民甲我讲，啊，就拢无爱插，所以讲伊这拄着我这来答，温习讲。呐，迄就是叫做委屈，呀，伊讲啊，就乡公所拢无关心我，拢无甲我处理啊，拢点点，安尼，哦，已经都处理了，那今天下午他们会下去今天中午会继续协调，我们会追踪去看他处理的情形。我比你较早啊，11点半的时间，啊1点，这个时间才调，哦。伊还阁无人讲时间咧，中午，伊还阁无人讲时间。哦，即个我麻烦你啦，哦，总是咱的乡民，人伊远啊无代无志去啊，甲乌甲安尼，哦，这公共工业，哦，严重的，哦，严重的啦，哎，工程既然碰到有纠纷，就立即停工了，这是一点。过来，土啊你乌白堆，爱申请，爱申请水土保持。哦，爱搁申请迄个土质改良，土袂使袂准的，爱搁去申请的，爱搁去申请土质的改良的，啊，这卡着几6条咧，哦，我希望你这小关心，哦，好无？嘿啊，无迄农民吼，家己一日里啊嘛，毋知要创啥。我们会协助他来追踪这个事情。啊，等下要去11点要协调，我派2个人上去。啊，恁啊无你问恁安尼敲一个电话，我爱关心一下。哦，你搁今仔日咱在做，你的土地哪有人安尼，你嘛是很着急的。哦，啊，有的乡民他不知道法律的相关规定，他会很急。哦，啊也真急。也真担心，哦，咱这行政机关要做，就是爱去甲关心，哦，啊，你有去咧关心，有
但是我是讲，因即摆咧协调，协调了安怎，来搁甲关心。好。哦，哦，这只拜托你。副经理请坐吼。谢谢。我这有一条啦吼，我是讲要来请教这个咱的民政科长吼。民政科长，我请问你一下吼，迄个咱的这个安宁返乡吼，安宁返乡的这个吼，离这个101年啊，吼，101年的这个现在预测上午11点5月14日星期三。101年7月16，哦，的合约开始，到民国106年的7月15为止，哦，到今仔日安尼偌久啊？这安尼返乡的契约，是一期是签订5年啦。是，我是讲到今仔日啦，到今仔日安尼啦，到今仔日安尼时间偌久啊？迄个101年到7月16到今天有多少时间了？1年大概有2个月了。哦，1年大概一年2个月了哈。是。你这个时间毋知有安尼有几个？伫101年呢，咱伫用的案件数是3件。3件，安尼呢3件。是，嘿。102年。101年目前是无，因为咱就请海巡的吼帮忙，无10个的帮咱律师安尼啦吼。101年3件。是。你毋知会当甲名甲我讲？3个人尔，3件就3个人。是，3件3个人。这3个人是啥？一件是王思文啊。王思文一个嘛吼。对。一件是同僚陈一豪啊，伊个名。哦，陈一豪哦。搁一件是陈春实啊，王冠。王冠是陈春实。是。无安好个啦吼。安好个无？啊。安好个无？你即个合约内底敢是安宁甲安好？是。哦。安好个无啦吼。嘿。我请问你啦吼，既然甲有合约，为什么爱搁叫海清楚？为什么？因为当时啊吼，阮有拍着的叫伊来执行即个契约，由于公司有提出讲伊阵啊吼有损坏税收的问题吼，阮也有叫伊一定爱有相片吼，相关的申请安尼吼，无就伊契约吼要来扣款。好吼，你即个合约是依照什么合约来定？依照政府采购法吗？这是参办采购法的劳务契约吼，来订定。一般因为这个种契约签订吼，因为像别个关系，我嘛有来参考，伊嘛是以安尼的方式参办吼来订定的。因为这个执行案的涉及到的部分吼比较敏感，所以人吼。像公司也好啦吼，还是人比较较无爱安尼接受即个。既然吼，既然即款的安宁的代志，即款的事件，吼，
较敏感问着，但是既然有签这个合约，这个公司一定要想到这个问题。哦，签合约为什么不履行合约？是这点伫这准公司。签合约为什么不履行合约？你提出讲，哦，是毋是会当中途来终止吼？但是我嘛是吼公文吼，大船公司吼，就是叫伊一定爱依照配合诚信吼，跟精神吼，来为地方来做一寡代志。哦，啊，所以讲阮咱前合约有迄落有费用。目前无费用，目前来继续还有这个案件存在，委托案。你讲陈一豪这个是毋是叫海星住宅？陈一豪对，是陈一豪。对。哎，陈一豪是买来的时阵。是毋是叫海星住宅？安尼就好啊。是毋是？对啊。为什么跟相公所党的契约的船公司，为什么不履行合约？为什么要叫海星？我们的预算里面有这个中央政府来补助这个钱，然后来打个契约，然后还要在海星署来占，这是为什么？因为伊当时啊，准公司吼，那个没事，换你。你人事是不是兼政风？是。你认定这安尼会使？你认为可以吗？对，你后听一下。你认为可以吗？签合约不履行合约可以吗？如果不履行合约，应该有他的理由的。当时应该有，船公司有他的理由。理由讲出来，你无了解这件代志，你甲看，这个还要再有海星署在啊，三件尔，一件王思文就是叫东东仔啊，他有合约啊，对不？其他的，陈春时是本色去甲乡长讲的，一定爱伊在，伊才走的。会使吗？你敢知影吼？你敢知影政府来补助离岛一个好意，去互你乡公所迫害？政府很好意啊，很照顾离岛啊。你们安宁都补助你啊，对不？让你们去打契约啊。为什么不履行这个合约呢？为什么不履行这个合约呢？为什么不去执行呢？怕什么还没有？你是机关政府呢，你是拿人民的纳税钱呢，你拢点点，你叫拢做什么代志？你甲我讲，你一年办几件？办几件什么代志？是不是无半件？这个你政府唔免管吗？你唔免管吗？你甲我讲。你爱管，爱管这块。你认定的？你爱管这块代志吗？这个有合约的。就帮点点徛咧，我是咧问你啊，这款代志你了解无？有原因是什么原因？他不履行合约，你要讲啊。搁叫海星署在，那把这个合约政府中央补助干什么？这个合约是由民政局
相关的业务来订定。这个补助，这个补助款有没有纳入预算？这个韩科长，你这个有无？有纳入预算无？这个咱有纳入预算哦，伫遐执行报告的时阵，搭提拨付。有无？内底本身就有啦，内底预算内底有。内底预算有嘛？是不是？这个看的预算，纳入预算你不执行，那个是年度的总预算，对不对？我请教人，人个讲这个问题，现在你拢点点？因为这个案，可能你的经费太多了啦，很喜欢出差啊，立岛乡的乡民的事情不管，对不对？你这吼不履行合约吼，造成咱立岛人吼有一寡老伙仔要安宁的，造成偌大困扰，你敢知？6、7点就咧敲电话，互本省。我较紧的，阮什么人，阮爸，阮都伫港口啊，无人通知，对不对？你敢我甲管你讲，对吧？中央一个好意。照顾离岛，这个离岛的这个乡民，钱拨互因，预算拨互因，对不？恁既然不履行合约，企业也打不履行合约，对吧？你还坐着，好像不关你的事，安尼敢对？朋友。我请问，这不履行合约，那你的感觉是安怎？那个报告陈代表，你应该要先去了解说，为什么只有一家来打契约，才会造成这样子？为什么有那么多家的船公司不来打契约？如果说全部的船公司来打契约的话，就不会造成说没有船可以载。既然咱有来打契约，而且又把咱的小民讲介顺利在。我就针对你这个代志来讲。无啦，你嘛是爱了解啦，而且我为什么爱了解？因为那嘞，拍这个契约，遐尔啊侪间公司，谁人甲咱即间来打契约？为什么你要？为什么干你要拍？伊当阵是。为什么干你要拍？就讲咧要服务咱的乡民安尼。你有服务哦？